លៀងធ្លាក់ដើមឆ្នាំស្រោចជោគជុំវាលស្រែកងកែផ្កាត់យំឯធម្មជាតិប្រែពណ៌ស្រស់ថ្លា50把甲鱼钓，这个是最后一把啊，估计以为要凉凉了。这个地方线拉直了啊，在这个流水口处，估计是中货了。不是甲鱼的话就是鱼啊，在那边啊，动静在那里，拖到那边去了，看到没有？估计上货了啊。不是老人机的话，点个小爱心啊，加个关注，看我精彩户外直播，每天都有精彩的户外啊，估计是中货了。看到没有，缠水草了，什么玩意啊？哎，甲鱼子看到没有？甲鱼子看到没有？甲鱼子上货了，还想跑，我靠，看到没有？还蛮漂亮的。你们好，如果我运气好的话，能让你翻到我这个视频，千万别忙着退出去，我不和你们要赞，也不和你们要关注。社会在高速的发展，手艺人已经不多了，纯手工的手艺人就更少了。每一位手艺人都需要你们的支持与鼓励。最后感谢你们的观看，祝你们身体健康，心想事成，谢谢大家。你们好，如果我运气好的话，能让你翻到我这个视频，千万别忙。猪肝没有了，我们过来看有没有收获啊？估计不行。哇，那个 DJ， 我去，全部都是虾。来，我们卡一下，倒出来。虾，看到没有？全部都是的，多不多？谁放进去一只，谁就是王八蛋啊！全部都是，里面还有，漂亮吧？这一个笼子最少有30只吧，这个应该有30只吧。喜欢户外的双击关注我们啊，每天都有精彩的户外。